anyone listening? That's the problem nowadays, isn't it? No one cares. 希特勒发明了什么东西来解决士兵的生理需求问题？希特勒又为什么要发明它呢？在第二次世界大战时期，希特勒为了不让性病在德国军营里面大规模的爆发，所以发明了一种玩具来解决所有士兵的生理需求问题。一直到现在为止，这种东西都是很多宅男的梦中情人。就连很多和德国士兵对立的联军都一直在争抢这种玩具。这种东西为何会被各军士兵疯狂抢夺呢？希特勒又是如何发明它的呢？让我们一起来走进希特勒的疯狂一生。在第二次世界大战开始以后，希特勒的军队可以算得上是所向披靡。他手下的这些德军将领大多都受到了纳粹主义的影响和势力，认为能够给希特勒的工作是一件非常荣耀的事情。与此同时，这些士兵在占领了一个地方以后，就会立刻进入当地的风月场所，找一些不三不四的女人发生关系来缓解自己身上的欲望。最开始的时候，德国军营里面对这种现象管理的并不是非常严格。毕竟这些士兵在一线的战场打仗，根本不可能将妻子和儿女带在自己的身旁，用这样的办法来缓解自己的生理需求也是非常正常的事情。可是到了后来，德国军营里面却出现了大规模的性病传播，这种情况给军队的管理带来了很大的困难，因为这些士兵在出去招惹了那些不三不四的女人以后，回来还要和其他的将士们住在一起，很有可能会通过唾液传播到其他人的身上。那些没有出去玩乐的男人也因此患上了同样的疾病。军医在给这些德国士兵看了病以后，明确表示这种病想要根治基本上是不可能的事情。 Shut up! Let me finish, please. 在当时那个年代，也根本没有发明出什么特效药。更为可怕的是，这些将士如果再和其他没有患病的人住在一起，就会让越来越多的人都得上同样的疾病。希特勒如果想要解决这种麻烦，只有两个选择：第一，就是让这些男人将自己的妻子带在身旁；第二种就是对性病的传播不管不顾。这样的想法虽然非常大胆，但是在当时谁都没有做过类似的东西。此时的希特勒只能自己想象，画出了第一版的设计图。想要做出这样的一个娃娃，对于材料的要求自然是极严的。幸好这些人不负希特勒所望，给希特勒找来了一种特别的材料，通过橡胶和其他东西的融合，完全能够达成希特勒之前所描述的那种效果。在希特勒的眼里，雅利安人和日耳曼人是这个世界上最高贵的民族，所以这个充气娃娃的样子必然要和他们一模一样。这一版的充气娃娃是希特勒亲自试用过的，他觉得娃娃的个子比较矮，不符合德国军人较高的身材，在使用起来也会遇到很大的麻烦。充气娃娃毕竟不是真人，所以在进行调节的时候，使用感还是非常重要的。所以底下的工厂又根据希特勒的种种要求，做出了第二版的充气娃娃。这一版的充气娃娃倒是让希特勒比较满意，但与此同时，他又要求底下的工厂将这个充气娃娃的皮肤变得更加白净一点。等到第三版的充气娃娃被制作出来以后，希特勒本人非常满意，立刻都下令将这种充气娃娃发到了每个军营之中。230 seats, with the largest party in the Reichstag. 因为充气娃娃的制造速度非常快，所以到了后来，德国军营里面的每一个士兵身上基本都背着一个充气娃娃。这种充气娃娃的使用方式非常简单，在需要发泄欲望的时候，就可以到长官的里领一个充气筒，慢慢的将它打满气。这些士兵都不再害怕自己无处发泄生理欲望。这个办法虽然看起来非常巧妙，不过没过多久，德国士兵有充气娃娃的这件事情也传遍了各个军种。当时的日本在我国各地建立了不少的慰安所，可即使是这样，都没有能够像德国人这样一劳永逸地解决所有的问题。而且其他各个国家的士兵更是在战场上被憋得不行，所以他们最喜欢和德国人打仗。在打败了这些德国的男性士兵以后，就可以从他们的背包里面找到很多的充气娃娃。到那个时候，他们就可以三五成群的用这种东西来缓解自己生理上的欲望。与此同时，他们还不需要担心被感染什么乱七八糟的疾病。
在第2次世界大战结束以后，充气娃娃也仍然非常流行，甚至成为了很多宅男的必需品。这种娃娃可以根据人种特征被随意的定制，也因此衍生出了一种小孩的玩物，那就是芭比娃娃。以上就是希特勒发明了一工具来解决士兵的生理需求问题，至今仍被沿用的内容，不知大家怎么看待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内留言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